这些年我遇到了很多人，很多很好的姑娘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感觉，我对别人都没感觉，我只感觉到了你。可能因为你就是那刚刚好的温度，你流向我，形成了风，你懂吗？有一点懂，但不是特别懂。不是，这怎么不懂呢？风乍起，吹皱一江春水，你懂吗？不是许红豆，不要跟我装傻，你就是喜欢听我说这些，是不是？你说完？说完了。我们耍朋友好不好？不耍。不耍。不耍。不是，上次也不耍，这次也不耍，你难不成让我三顾茅庐啊？我不是跟你说了明天说吗？哎，明天起来对不对？你让我化个漂漂亮亮的妆，穿得好看一点，在海边你表个白，我答应，安安亲一下。你说现在好了，就这？许红豆，你现在去给我开门。鬼才给你开门！你继续憋着吧你啊！不是许红豆，你是不是怂？是不是玩不起？随便你怎么说，明儿见。说清楚，我们现在到底算什么关系？你有病啊！大半夜爬窗户，这么高摔下去怎么办？谁让你不给我开门的？我开，我现在就开。哎，不用开，就在这儿，能不能亲？你别笑，到底能不能亲？你好凶啊！早跟你说可以，站这么高，等你下去我给你开门。好。啊？怎么了？都崴脚了。没事吧？谢志尧。哎。崴脚了？什么崴脚？真崴脚。立即搜寻4G线上。